淡水埔顶3月天，作者叶国基。北海岸的春天，冷风犹未退。8离婚的乌日送，甲阮讲一个伤心的故事。对阮来讲，迄是历史的噩梦。观音山对花变变叫，是春雷，是唱声。埔顶的天拄则光，衫都还未穿好。祖国的兵仔对油车口驶来，少年人煞了青春的梦，先生连照面的机会都变空。日头未落山，几粒天星就落落地，青翠的土地变作老人的所在。半世纪的期待是负责人的啼哭。年红的家人讲，铁线钻过因的手心，徛伫孤单的路灯骹，是畏寒，是心酸。目屎未干，目睭嘛未渴。原来祖国的春天是安尼。春天的蝉还未来，蒙阿埔的野草就遍地，梧桐树未富不厌，咱的稻仔欠收，因却徛伫埔顶甲阮啼笑。有车行伫无尽尾的田花路，乌云盖满阮的土地。敢有影天渐渐在光，伟大的祖国毋值得5仙钱。